六祖慧能大师无相颂一，说通即心通，如日处虚空，唯传见性法，出世破邪宗，法极无顿见，迷悟有迟疾，只此见性门，愚人不可惜。说及虽万般，合理还归一。烦恼暗宅中，常须生慧日。邪来烦恼至，正来烦恼除。邪正俱不用，清净至无余。菩提本自性，起心即是妄。静心在妄中，但正无三障。世人若修道，一切尽不妨。常自见己过，与道即相当。色类自有道，各不相烦恼。离道别密道，终身不见道。波波度一生，到头还自傲。欲得见真道，行正即是道。自若无道心，暗行不见道。若真修道人，不见世间过。若见他人非，自非却是左。他非我不非，我非自有过。但自却非心，打除烦恼破。增爱不关心，常身两脚卧。欲你化他人，自须有方便。勿令彼有疑，即是自性现。佛法在世间，不离世间觉。离世觅菩提，恰如求兔角。正见明出世，邪见明世间。邪正尽打却，菩提性宛然。此颂是顿教，一名大法传。迷闻经累劫，悟则刹那间。